那些白莲花女配如果长成这样子的话，说不定看不上男主呢。若你早与他人两心同，何苦惹我错付了？是你欺骗了我，是你夺走了属于我的人看生。你还是云下梦为雨化成的，还剩落月镜中挂。这可不是一般的轰动，这是王维诗里的轰动。你没听过王维的小秀才你背得出吗？我可记得了。幼娘，有你金榜题名。那就是幼娘。幼娘老出卖艺了。画的咋样啊？然后别讲话了，转过来看看。你是不是在我背后贴东西啊？姐姐，都说人生如茶，你也喜欢喝茶吗？一杯盏，品山水，略春意。茶之细腻，发于水，水到深。春日折枝柳，送行舟，渐行渐远难留，人难留，水难留，总想起旧时候。200万娶不走李北王的郎仔，这样的聘礼配不上我的萧策恩。我与蝉声为伴，留等一盏不食烟火人间。属下的伤好了，那你打算如何伺候我呀？我也放过你，我们从此就两不相欠。So come down， 梦里还是雨下，梦为雨化成的，还剩落月镜中挂。到底谁爱谁恨谁把结局冻裂崩塌，何必不摘再融化。你没听过王维的相思吗？这样的白月光谁能忘得掉啊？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我就存在于风中，这世上有风的地方我便能感知得到。上一次我访了顺德仙姬，广受好评。这一次我访了仙师的替身文学女主宁细雨，然后妆淡了也不像了，果然我还是更适合封皮文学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是仙师忘不掉的那个女子。拆散了有你的年少，此去长风萧萧，烟雨飘飘，大梦何时了？愿你此生。
中你